是他们越野之前的样子，这是他们越野之后的样子。3辆车去了相同的地方，可定损结果最大相差超10万元。开新能源 SUV 去越野这事儿靠谱吗？本期视频将给你答案。走，压到了。电动硬派越野，来看一下。现在网络上有很多展示用新能源 SUV 去越野的案例，然而这些车是否真的具有视频中所展示的强悍越野能力？那在越野的过程中，是真的毫发无损，还是有所隐瞒？带着这样的疑问，我们买了3台当下热门且均具有越野功能的纯电 SUV， 来到了网络视频中的地方做实地验证。摸着了，好，停，好。在3台车返回北京之后，均被送到各自的4S 店做定损检测。3车的定损清单如下。4S 店的定损差距为何如此之大？下面的内容将带你看看这3台车到底都经历了什么。接下来，我将和2位同事一起在难度递增的3个真实地形来考验他们的越野能力。在这之前，我们先看一下他们的配置信息。首先迎来的是炮弹坑密集的非铺装烂路，难度指数1颗星，主要考验车辆的基础通过性。特斯拉 Model Y L 配备了前双叉臂加后多连杆的独立悬挂结构，配合连续可变阻尼减震器，对小型炮弹坑的过滤表现可圈可点。但是面对连续较大尺寸炮弹坑或剧烈起伏路段，受限于较短的悬挂行程，车身晃动幅度增大，且连续可变阻尼减震器的调节速度似乎难以完全跟上极端路况的节奏，一直晃动的效率有所下降。全是炮弹大水坑。此外，面对尖锐凸起或未知深浅的坑洼时，一直谨慎避让，也无法避免底盘与地面频繁发生轻微磕碰。磕地盘了，哎呀！而理想 i8 和乐道 L90 受益于较高的离地间隙和均配有空气悬架，在此环节均可平稳通过，无底盘刮擦，且体感舒适度均优于 Model YL。第二个地形是坡度为30度、700米长、表面布满沙石的望天坡，难度指数2颗星。主要考验的是电子限滑速度和电机动力水平。为了统一标准，3台车的爬坡速度均设定在15公里每小时左右。出发前，打开各自的越野模式，拥有空悬的理想 i8 和乐道 L90 悬架都调到最高位置。另外，我们也关掉了3台车的主动安全配置。理想 i8 在脱困模式下，动力输出平稳，且限滑介入速度不错，在前半段没怎么打滑。特斯拉 Model YL 开启越野辅助后，动力输出更加平缓，但仍有打滑现象。不过凭借自由度更高的四驱策略，还是能向上挠着前进。当然，底盘的高度是它的硬伤，爬坡途中数次拖地。乐道 L90 在相对不错的底盘高度加持下，全程没拖底，但在沙地模式下动力没有变缓，打滑了几次，且限滑速度相对一般。最终3台车到达的高度基本一致，都止步于后半段坡度较大、遍布碎石的路段。虽然3台车都展现出一定的四驱限滑能力，但在这里还是建议大家开新能源城市 SUV 野外自驾的路况范围仅限于前2个考验。那么接下来的第3个考验，请勿模仿。第3个考验难度5颗星。这里是有川西拆车厂之称的格聂 C 线，一条围绕格聂神山的经典越野穿越路线。它地形复杂多变，有巨石阵、沼泽地，也有大型炮弹坑与河流。即使对硬派越野车而言，这里也是越野能力的综合试炼场。
不过，随着新能源车的普及，网上新能源 SUV 成功穿越革聂 C 线的案例也越来越多。那么，新能源车穿革聂 C 线的真实情况到底如何？走巨石阵那种路啊，没有什么特别的技巧，就是全心全意信任你的指挥，因为它确实离石头都是有毫米级的距离，你就需要有人在车下帮你控。来走，往右，对，保持方向走，回正，好，走，对走，往右来 ，OK。走，别收油。在巨石阵中大约行进了2个小时，我们迎来了两难的选择。一边是巨石挡路，一边是很深的连续炮弹坑。右边那条路肯定是走不了，因为目光所及它有2大坑，至少3难点。咱如果过去，这车就拆了。要么底盘废，后杠、包围、底盘、电池 ，OK， 都危险。这条路能下，但是呢，就是车得坏。我觉得唯一有点可能的就是左边这条路。首先，它这个右边，你看啊，这些明显之前越野的人已经拿石头把它给填好了。右边这个坑是，它现在唯一需要解决的就是这块大石头的问题。我觉得不妨啊，这条路看着险，但确实是比那个路保车的可能性要大一点。开工。然而，要翻越如此高度的大石头，别说这3辆车了，就是硬派越野车看了也得发愁。所以，垫石头、垫板子是必要的。理想 i8 动力尚可，借助地面的石块缓慢爬上大石头，但配备了空气悬架的 i8 离地间隙还是不够用，前杠发生明显剐蹭后，就出现了托底的情况。在左侧车轮几乎失去附着力的情况下，凭借电子限滑，靠右侧2个有附着力的车轮向前蠕行。与此同时，托底一直在持续。左侧底边护板和岩石疯狂摩擦，底边护板和电池包护板都被剐蹭了。伴随着左前车轮落地，i8重砸在了石头墩上，电池包也和右侧的石头发生了碰撞。随后，理想 i8 被大石头弹住，工作人员在车后使了把劲儿后，附着力终于恢复了。摸着了。伴随着电池包、底盘护板的剐蹭，i8算是越过了这块大石头。和理想 i8 类似，特斯拉 Model Y L 爬石头时前杠也有剐蹭，但随后的托底更严重一些，受到损伤的恐怕不只有门槛条，车身底边也会受到挤压。依靠限滑向前挪动一段距离后，由于离地间隙太小，4个车轮基本失去附着力。工作人员尝试推动车身后，右侧车身下坠，底边明显被石头硌到，这下可不轻，底边大概率变形了。但此时 Model Y L 并未脱困，还是要靠保障车和绞盘。在被拖出的过程中，电池包、底盘护板、前后杠都有严重剐蹭，看来它的限滑能力还是用在轻度非铺装路面比较合适。想必之前来革聂 C 穿越的新能源车，在经过巨石阵时，应该不可能不挂彩。乐道 L90 得益于相对较高的离地间隙，爬大石头的时候没磕到前杠，但是电动踏板是结结实实来了个硬着陆。不过踏板的牺牲倒是能给电池包和底边减轻不少压力。虽然在3台车中它的底盘是最高的，但是这块大石头还是超过了它的极限。乐道限滑太惨了。骑上石头以后呢，乐道 L90 电子限滑的表现不佳，对打滑车轮的制动力不足，再加上托底，导致整台车动弹不得，只能靠救援车帮助脱困。穿出巨石阵，来到了巨型炮弹坑。但依旧受限于离地间隙和通过角，3车的前后杠和底盘都有一定程度的剐蹭。其中，特斯拉 Model Y L 的门槛条和乐道 L90 的电动踏板都不堪重负，受到剐蹭后掉落。最后能完成穿越，并不是依靠车的能力，而是靠专业保障团队的支持。和之前的非铺装路大坡不同，这里已经完全超越了他们的极限。主要的困难来自离地间隙和通过角，都免不了磕碰底盘和电池包。至于4驱限滑能力，特斯拉 Model Y L 和理想 i8 的限滑速度、力度都强于乐道 L90。
如果你想开类似的车辆来挑战，我劝你早点打消这个想法。一旦电池包受到严重磕碰，将会相当危险。即使是硬派越野车，你也需要丰富的越野经验，并且最好是结伴而行。三车完成穿越之后，从表面上看，乐道 L90 是侧踏板脱落，理想 i8 主要是前后杠车轮有磕碰。底盘最低的特斯拉 Model Y L 不仅是前后杠剐蹭、门槛条脱落，车身底部也有了形变。当我们进一步统计车损，把3台车举起来之后，发现只有 L90是所见即所坏，另外2台车表面这点伤还只是冰山一角。现在已经把 Model Y L 给举起来了，可以看到啊，底盘护板还有侧边的门槛条都有不同程度的损伤。理想 i8 在塑料件这块的情况也差不多，护板、门槛条都有破损。另外，轮胎轮圈的情况比 Model Y L 还要再惨一点。来看底盘件啊，前悬的下摆臂还有稳定杆都有刮蹭和划痕，尤其是稳定杆啊，刮蹭之后呢又趟了水，现在已经开始生锈了。i8 这边和 Model Y L 差不多，也是下摆臂有刮蹭，但是不严重。来看车侧，除了门槛条脱落，车身底边的两侧也有形变。回想起当时穿越巨石阵的时候，这台车的底边两侧也是承受了很多的压力。i8 的门槛条基本完好，底边结构应该是没啥问题，但门槛下边梁在磕碰中有变形。不过这部分并不属于车身结构件，所以应该问题也不大。从车身底边的情况来看 ，Model Y L 存在结构变形的情况，理想 i8 是车身附件损伤，而乐道 L90 基本没啥问题。由此可见，离地间隙只要高一点，都管事儿不少。再一个比较重要的呢，就是电池、电机。可以看到啊，现在电机下面的护板已经漏了，电机也已经受到了刮蹭。现在来看呢，这个电机的位置其实整个前副车架区域的最低点，这样的设计在某些情况下确实没有办法很好的来保护电机。不过所幸的是呢，现在来看，整个电脑也没有报任何的故障码，车辆也可以正常行驶，所以问题应该不大。i8 这边护板勉强还在，电机也没啥事儿。这2台车的电池包都比较棘手 ，Model Y L 的刮蹭是很多的，而且上面会有几个比较明显的凹痕，这应该是咱们过巨石阵的时候由于频繁的拖底导致的。虽然说现在来看啊，没有故障码，也不影响正常行驶，但是里面的电芯状态咱们还是要打一个问号。理想 i8 的电池包就比较骇人听闻了，除了有明显的划痕之外，底下这层护板竟然有2处被穿透了。无论如何，理想 i8 电池护板被穿透还是很出乎意料的。完成越野后，系统没有报警，也没弹故障码。要是当时知道护板被穿透，我们可能都不敢开这台车了。为了了解 4S 店针对车损的处理方案以及具体的维修金额，我们分别去到了各家的 4S 店来看一看开纯电 SUV 越野的代价有多大。我们分别把3台车送到各自 4S 店后，维修报价差异巨大。乐道 L90 的维修金额最少，只是更换了2侧的电动踏板总成，花费12958.25元。理想 i8 的报价主要集中在轮胎、轮圈和各种护板，再加上电池护板的更换，共计47775.5元。而特斯拉 Model Y L 这边则给出了一张125305元的天价维修单。于是我们分别探访了特斯拉和理想的维修中心，想看看这些钱都花在了哪儿。针对维修单上需要更换的稳定杆和下摆臂，特斯拉维修中心的工作人员是这样说的：在外面修理厂，您修完之后您开，我只能说您用着也没啥事儿。但是我们报价是按照这个痕迹去报价，我们也是按照这种情况也是达到换的一个标准，能不能用？能用。依照特斯拉的维修标准，即便只是发生了剐蹭，这些底盘件也是要换掉的。如果不换，对应部件的质保也就没有了。更换稳定杆的价格是1364.99元，右前下摆臂的价格是1400元。不过同样是底盘件的损伤，理想 4S 店并没有把摆臂剐蹭和副车架变形纳入维修范围。这东西都不用换的吗？包括你看这些摆臂啊，这都有划痕。这有人抢修，就是之前有比这稍微严重一点的保险也不给的，也不应该。不仅是维修标准存在区别，2车的电机布置也很不一样。理想 i8 副车架的轻微变形，一定程度的保护了前电机，而 Model Y L 的前电机就没那么幸运了。受到剐蹭后，维修中心给出的方案是更换电机总成，价格接近2万元。这个电机的话是在副车架的下面用电机保护副车架是吧？
那这个设计也有问题。但是你目前看没有？你这能开它没有？那这玩意儿要不换呢？就你有问题，我还是没法给你保险。电机有问题没法保证。对，因为你这有客户嘛。除了电机，特斯拉针对车身底边的维修方案也出乎我们的意料。两边这个拆之后那个侧边梁从车上，对，它这个侧边梁修换了。就换那个板和里面这切割不换，不讲售后。只要是这个部位车碰过，保修全部管。您在我这儿修完了这个管啊。那咱这可以那个钣金加分析那种修吗？这对于我们来说最稳妥，您能使得住的情况下就是切割。特斯拉维修中心工作人员表示，这种程度的变形已经达到了切割的标准。如果不进行切割维修的话，底边及其相应部件的质保也就失效了。而切割底边的配件以及工时费用为3万元左右，并且切割底边对车辆的残值也会有不小的影响。看来开新能源车越野托底的代价是真不小。不过，由托底造成的损伤还没完。针对 Model Y L 电池包凹陷的问题，因为目前不能确定电芯是否受损，特斯拉给出的方案是拆下电池检测电芯，同时更换壳体，费用为3万元左右。对，您比如说比如这个小磕碰啊，这个，因为你针对我们现在来说，它和电池中间的缝隙也挺高的，它碰不到，那个深坑你就保不齐了。对，因为这个铁板是马上水缸，这防腐夹板用那个，你顶完之后它会有一些回起啊，有可能就是根据我们接下来的这种情况，这个板将有可能挨着这个电芯了。反正第一步先把这个拆下来，这个要换，然后换完以后查是电芯有没有问题。对，特斯拉维修中心工作人员表示，3万元只是检测电芯和更换壳体的费用，如果电芯真的有问题，维修成本会进一步上升。电池包内总共4个模组，更换1个模组的费用是3万元。如果整体更换电池包的话，费用是14.7万元。虽然目前没有故障码，但如果不对电池包进行维修的话，电池质保自然也是没有了。理想 i8 这边电池包护板已经穿透，但理想 4S 店工作人员表示，宁德时代的检测人员已经对电池包进行了检测。我看它这个电池这个底板是穿孔了，已经，像这些地方。它里面是什么结构呢？里边拆了以后，它就外边这层板子，把这个板子拆了以后，然后里边它有壳体，它是护板穿动。等于说里面是完整的一个电池包在里面。对，里边没分。他们当时那个宁德时代过来看这个电池的时候，有把这块护板卸下来吗？没有，他们拿工具测了呀。看来理想 i8 电池部位虽然有穿孔，但只是护板损伤，里面的电芯经过宁德时代的检测是没有问题的。后续更换箱体，再加上工时和附件，总费用为15659元。对比 Model Y L 和 i8 的电池维修方案，特斯拉是需要拆开电池包进行电芯检测，而理想则仅需要连接设备进行检测，无需拆开电池包。当然，如此程度的损伤，两车的壳体和护板都是要进行更换的。另外，轮胎和轮圈的更换也是 i8 维修清单的大头。对此，我们也询问了理想的工作人员，得到的回复是：咱如果修的话，什么价钱呢？修的话，一个600块钱。一个600，也不影响质保。啥都没影响。虽然三车车损和维修方案不尽相同，但他们的结果都指向同一个结论，那就是网络视频不可轻信，用新能源城市 SUV 越野代价巨大。配备空悬的新能源 SUV 适用场景固然更加丰富，但也仅限于轻度的非铺装路行驶。强行重度穿越，电池包加上较小的离地间隙，不仅会让车损远超预期，由此带来的安全隐患更不可忽视。如果被迫在恶劣环境行驶，也要避开凸起的尖锐障碍物，最大限度保障电池安全。必要情况下呼叫救援，在任何情况下都要量力而行。